师尊，呃，衣服洗干净了。我明明睡了结界，他是如何进来的？等一下，你是怎么进来的？呃，我敲门了。我是问你，你怎么进来的？ 门口走进来的。你叫什么名字？未知。把头抬起来。 你你没事吧？啊！你可以走了。你，抱歉。 怎么这么急找我？我遇见了一个奇怪的女子，她闯进了我的结界。整个三界能闯入你结界的也没几个人吧？所以我测了她的仙骨，怎么样？难道她是？不，她只是一个普通至极的凡人，连下等仙骨都没有。那就奇怪了呀，是不是你设结界的时候疏忽了？也许吧。 但还有更奇怪的什么？我看到了他的未来是什么样的？那只是幻想。他还年轻，但死于大火。看样子应该是不久之后。颜渊，你如果动了恻隐之心，我要提醒你，凡人的命运由他们自己去改变。你若是插手的话， 会受天条重罚。我知道，既然是凡人，就不用太放在心上了。当前甄<前>选凤凰才是正事。慢点，慢点，哎，不行不行不行，我的腰！哎呦，不是我们是来修仙的，还是来渡劫的呀？这么练，何必来白鹿书院呢？去武馆不好吗、啊？我感觉我的腿都不是我的了。 舒服吗？师尊来了。师尊，师尊，师尊，师尊。 跑五圈，你跟着一起跑。为什么？诸位，白鹿书院院规第三条：自助哦。 第一课，第一课，那之前那些算是什么呀？这是仙品功法，不同于普通筑基功法。如果没有合格体魄，贸然研习仙品功法，轻则伤身，重则伤气。师尊，您给我们展示展示，让大伙开开眼界。 法术再精妙，不过是术。修道之人求的，乃是道。道为术之灵，术乃道之体。以道统术，以术得道，道术皆正，方成正果。虚无大道，自然为性；大道无形，生育天地。 大道无情，运行日月；大道无名，长养万物。 最高阶的瞬移术，可将他人瞬移到心想之处，但受法之人需身心放松，并信任施法者。这不就是在说我不信任他吗？下面，根据功法所示，进行练习。 姐姐，我会瞬移了！哇，他也会了！哇，明哥哥，明哥哥，你好厉害呀！你有什么心得，能不能教教我呀？啊,啊，比如说这样，然后可以装。 嘿，这样移动，怎么没动？这样呢？明哥哥，哎哎，是我做的这样吗？哎哎、是。其实最最重要的是，心无旁骛，集中精神。 居然可以声音那么远啊远！死远人啊，真是！魏灵月，方才施法时，你在想什么？师尊，学生并没有在想什么，只是将口诀记住，就自然而然的做出来了。哎，师尊，这就是天赋异禀，对吗？静月<悦>，三小姐真是厉害。 我什么时候才能做到三小姐那样呢？回去吧。未知，嗯，你呢？去把书院四处打扫干净吧。师尊没有吩咐啊。师尊没有吩咐你，我就不能吩咐了。你还记不记得你是我们魏府的下人？哎，景月，别总为难他。姐姐，我又不曾打他骂他，就是让他清扫一下，我怎么为难他了？ 她可是我们府里的粗使丫鬟，她现在和我平起平坐不说，还把我的话当耳旁风，还敢顶嘴，这以后传出去我怎么做人啊？好，好，好，我知道了。微之，那你就辛苦一下，听静月的吧。是，三小姐。 好了，别说了，让师尊听到给你撵出去。没想到，你从当年那场灾难里逃出来了。顾城的大小姐顾凤之已经死了，我现在是尚书府的丫鬟未知。好，明白了。明朗，从今天起，我们当从未相识，仍然遵守主仆尊卑，这样最好。 凤嗯，啊不，魏芝，我真的很难想象这些年你是怎么过来的。不过你放心，以后进了白鹿书院，脱了奴籍，就会好起来的。我得学到一点安身立命的真本事，到时候呢，我娘跟我弟弟就有饱饭吃了。你放心吧，你们一家人的行踪，我不会向任何人透露半个字的。嗯，多谢。 未迟，我以前送过一个簪子给你，还在吗？小儿真是顽劣呀！如若在府中惹出什么祸端，还请城主多加担待。哎，言重了。城主 <laughs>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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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啊，咱们两家的娃娃亲，哎，到底算不算数？<laughs> 你我亲如兄弟，自然要亲上加亲呐、啊！啊，凤芝 <laughs> 妹妹，这个给你，这是我母亲送给我的。我爹说过，我以后要对你很好很好。啊，那个，早就当了，对不起啊。啊啊，那没事。 那行，那我就先走了。啊，啊、行。 是魏静月，忍无可忍，找他算账去！魏静月，你身为尚书府千金，却心胸狭窄、刻薄跋扈，跟大气雍容的三小姐比，你就应该感到羞耻。成天欺负，怎么的？是身上能多长肉，还是能变凤凰？根本都不可能！我跟你说，像你这样的人，你就应该早日断了对你的什么哎呦迷三哥哥的幻想。他对你这种心肠歹毒的女子，根本就不感兴趣。你。 未知，三小姐，静月不在房里，你找她有什么事吗？呃，也没事儿。平日静月骄纵了些，有什么做的不对的地方，你不要放在心上，我会说她的。多谢三小姐。哦，对了，平日师尊换洗的衣物，他们都是让你洗的吗？是啊。 那今日就交给我来清洗吧。啊，这按照院规呢，本来就应该我们轮流做。嗯，没关系，这种粗活三小姐您怎么能做衣服是在下方，对吧？哎，别别别！大白天就开始幻想，我完了。 师兄，那个我要下山去买笔墨纸砚，还请行个方便。天黑之前务比回来。啊、谢,谢师兄。去吧。小姐，这么巧，居然能在这儿碰到你。我出来买东西，你呢？你一天天哪那么多废话，难怪魏家小姐那么嫌弃 公子，您少来了，连我们掌柜的都招架不住您了。公子，不别走啊！哎呀，别走了，你瞧我们女神在公子，别走，别这样，走啊！公子，来这边请。公子，请啊，公子。进来喝杯酒。来，您都多久没来了？多久没来了？进来，巧啊，师尊。啊，真巧。 啊啊！你怎么在这里？书院可规定了，无故不可外出。我出来买笔墨纸砚的，师兄同意了。哦，我也是出来买笔墨纸砚的，但是找不到路，迷路了。那我带你去、啊。好。 客哥，里边请。 不要说谎。嗯，我出生在故城，但是后来家里出了些变故，就来余都了。那个时候还很小。那你家里还有谁？母亲跟弟弟。那你是否成亲了？没有啊。 娘是给我定了一门亲事，但是我不愿意。你问这个做什么？啊，没什么。店家，哎，这些帮我装起来。好嘞。 小姐心情好，赏口饭吃吧。我已经好几天没有吃东西了。啊。你放心，这位呢是我们白鹿书院的师尊，他修行高深，菩萨心肠，肯定会帮你的。我没有银子了，刚才花光了。小姐好饿又好冷，可怜、啊、可怜我吧。你先起来，我不是什么小姐。 嗯，给你吧，我也不是什么有钱人。谢谢小姐，谢谢小姐。你、啊，啊啊,啊你把钱包还给我！站住！ 回之，我们该走了，再不回去就会违反院规了。院规比人的性命还重要。你救不了他的。我是救不了，但你救得了呀！你不是神通广大的仙使吗？你救救他们呀！他已经死了。